Hello，欢迎回到今天的每日日记。那今天呢，我们又来一期这种超长的这种音效设计的干货技巧。今天呢，我选的一部短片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位韩国的旅拍博主 KYUNG 6 Film 的一个在新加坡的一个作品开头的这么30多秒，我把它的原音关掉了我试着自己去学习模仿它的音效设计把它的音效这么展现在了这个工程文件当中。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铺好了，我们可以先看一遍。好，就是开头部分没有音乐，只有音效的这么一个开场，差不多有28秒。这个里面呢有几个点，我觉得还是比较值得学习的，就是比如说它出字幕的这个声音，它的原声一会儿我们最后再听，我最后再把作者的这个就是原始的它的音效设计放出来。那我刚开始呢，我先给大家讲一下，就是这个玻璃杯从这个屏幕的左侧这样出来，然后带出了本次旅拍作品的标题这个是用什么设备拍的360，然后出来你看做了一个这种滑变的遮罩。然后它这里呢，它用了一个就是类似于翻页的那种音效没有用就是我们常用的那种或者是打击乐用的是这种翻页的音效。所以说呢，我这个地方呢也给大家配了一个翻页音效，我们可以听一下。就这样的，这样其实出字幕用这种声音，我们发现感觉还是不错的。下回我们旅拍的时候，如果也有这种出字幕的这种情况，也可以用这个音效叫翻页，创意翻页。然后这里大家看，其实这个动作的一个音效呢，还有这个地方镜头升起来的这么一个音效，和后面的两个有这种屏幕上你看到建筑物没有？有这种遮挡物，和这个地方有遮挡物它们这两种就是声音的设计技巧呢，是两种不同的类型。我们马上听一下是那种非常低沉的带有风声的那种呼的那种声音包括这里看没有建筑物只有镜头的运动拉远，而且是速度非常慢的那种。我们再来看看建筑物遮挡的比如说一道墙一个栏杆，它的音效设计是怎么样的？是不是比刚才的这两个声音的音效的声音听起来更加沉重厚重一些？这就涉及到两种场景的这种音效设计的使用技巧。前面两种呢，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人物动作带有一定的这种风的感觉，然后后面是一个镜头逐渐拉远的这种它这两种运镜呢，它其实都是比较温柔轻柔的。所以说我们在设计音效的时候呢，就可以选用比较低沉的那种嗡的那种，就是比较低沉的那种后视音效。然后呢，如果说建筑物或者墙栏杆在这个镜头前摩擦有那种感觉的话，就不能配，建议不要配就是刚才那种轻柔的音效，可以加大一点点它摩擦的力度，我们就可以配那种就是比较厚重一点的那种后视音效这两点是有一个区别，好吧？这个地方是值得我们去考究的一个点，独奏一下，大家感受一下它的区别。OK， 好，还有一个值得学习的点呢，其实大家看前面这一段，我做了一个铺底的一个音效，就是因为它这个地方始终有水的声音嘛，我就给它铺了一个瀑布的声音，就是作为铺底音效。看这个，其实这个音效呢，始终贯穿到了这儿到这儿这个地方我又加了一个拟声，因为这个地方大家看到了这个水从这流下来，所以可以把这个声音加强一下。
啊，前面是一个铺底，这个地方加强，然后到这里啊，一个遮罩转场以后变了场景，这个地方咱们就可以有一个音效声音的变化，从刚才这种瀑布的声音转到比较安静的像咱们可以搭配一个森林里面鸟叫的声音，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有一个声音的变化。所以这点我们就可以看出，我们在平时的旅拍或者 vlog 当中，如果场景有这种变化的话，我们除了从画面技巧上面去改变它，那么我们也可以在音效上面去改变它，让大家有一种沉浸的感觉这里大家可以听，这里我们再听一遍。是不是就是变了一种感觉？因为画面也跟着改变了，所以我们的声音也要跟着改变。然后到这里准备进入正片之前呢，有一个白场白场的话，这个地方的话，我是给它搭配了一个这种，就是类似于强光芒的那种音效，然后又搭配了一个倒沙子的声音有点细碎摩擦的感觉，大家可以去听一下。这个时候正片就可以开始了。然后我们最后再说一下拟声音效这个地方拟声音效我这个地方搭配了，就是它因为这个地方它做了一个特效以后，从这个喷泉远处的喷泉的水倒进了它的这个玻璃杯里面，所以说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倒水声的一个拟声我觉得它这个地方做的真的是非常的巧妙。然后到这儿碰杯，通过一个碰杯声音的一个转场大家以后在旅拍的过程中也可以学习模仿来碰杯来进行转场，记住一定要加上碰杯的音效。好，这就是一个旅拍作品的开篇部分怎么样去搭配一个音效设计。当然原作者的音效设计它是更棒的，我们可以来听一下原片的声音。其实可以看出来它的这个音效处理更加细腻，特别是前面它还加入了公园的这种环境声音，对吧？而且呢公园的环境声音前到这个地方还有差别，大家可以听一下。碰杯以后呢又变成了那种城市的轰隆隆的声音这两个地方声音就是环境音是有变化的，这是值得我们去学习的另外一个点。然后到这儿他到这儿也用了这个转场的声音，这个地方他其实用了一个上升的音效，然后把之前的这个环境音直接给掐断了，大家听一下。就是他非常巧妙的利用这个音效和环境音的那个断点把这个地方音效就给掐断了。然后这个后面的这个鸟叫声森林的鸟叫声才缓缓进入，所以说它这个音效的设计会更加的细腻。当然我们会通过这种自己的实践，然后呢通过跟原片作者的对比，可以找到一些差距，来更加能够提升我们的音效设计的能力。然后这个地方你看它还用了这个上升音效加这个瀑布的，也是瀑布的声音，然后用了那种沙子的声音，应该是3种音效过来以后音乐起。好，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这期视频呢能够带给你帮助。然后我个人还是觉得像这种视频呢，咱们还是要多去搭配音效，然后跟原作者的这个音效设计来做一个对比，然后发现差距，看看哪里有不对的地方、不足的地方，或者是也可以去尝试一些创新，去做一些改变，看看有哪些效果会更加优秀。
好吧，这就是我们学习路上不断去实践复盘的这么一个学习方式。OK， 我是秋实，那下期每日一经我们再见。